化之源。接下来由热心有大爱的凯西介绍羊皮宫的中医理论知识。下面有请凯西。不容易哈，刚刚练完功又来跟我们分享他我们的下一次的那个中医知识，谢谢。大家晚上好，下面我来给大家呢从中医的理论角度看补脾健胃之必要性。那首先呢我们要介绍一下脾胃的重要性。那中医学里面讲的脾胃并不是跟平常我们听到的就是西医解剖学上所说的脾和胃这两个器官并不完全是这样。中医讲的脾胃呢包括了整个消化系统。中医学认为呢脾与胃互为表里属于中焦，就三焦里面讲的它是属于中焦，是在横膈膜以下，在这个下腹以上，胃是主受纳，脾主运化，共同承担着生化气血的重任。那中医认为呢，人体的气血，也就是我们现在讲的这个能量，那是由脾胃共同作用才能够完成我们平时饮食物的消化吸收，及其呢产生的精微营养物质的输布，从而能够滋养我们的五脏六腑及全身，同时呢要容泽我们的颜面，所以说呢，通常就说脾胃同为气血生化之源，又说脾胃是后天之本。就是中医说的是肾是先天之本，而脾胃呢是后天之本。就是说呢，人生存的根本是，就说脾胃是人生存的根本，是人体健康的基础。脾胃和则身体健，脾胃不和则百病生。那下面呢，我们来介绍一下脾胃的一些主要的功能。那我们分开讲一下，首先我们介绍脾。脾的第一个功能呢是脾主运化，那这里讲的运呢就是转运输送，化呢就是消化吸收。那所谓的脾主运化呢，就是指脾具有把水谷，也就是我们平常的饮食把它化为精微，并将精微物质呢转输至全身的这种生理功能，就是脾主运化。那其中呢它的运化功能呢又分为两个方面，一个方面的一个呢是运化水谷，一个是运化水液。所谓的运化水谷呢就是指对食物的消化和吸收，那么饮食入胃了以后呢对饮食物的消化和吸收实际上呢它是在胃和小肠内进行的，但是还必须要依赖于脾的运化功能，才能把水谷的化为精微，也就是我们通常讲的这种营养物质。同样呢，也有赖于脾的传输和散精功能，才能把这些水谷的精微呢灌溉四旁和布散至全身。所以，脾的运化水谷的它的这种功能如果旺盛，所以我们的机体的消化吸收的功能才能健全才能产生所谓的精气血精液等等能够提供足够的养料，使我们的脏腑经络四肢百骸以及筋肉皮毛等组织都得到充分的营养，而进行那能够进行呢我们人体平常的正常的生理活动。反之，如果脾的运化水谷精微的功能减退，那么这在中医上就称为脾湿健运。
那则我们机体的消化吸收的机能就因此而失常，这样就会呢出现腹胀，便溏，就是大便很稀啊，食欲不振，以至于呢还会引起倦怠、消瘦和气血生化不足等病变。这是讲的脾主运化里面的第一方面，就是水谷的运化。第二个呢就是运化水液。那所谓运化水液呢，也就是指对水液的吸收、转输和布散作用，这是脾主运化的另一个组成部分。因为我们食物当中的营养物质的吸收多属于呢是液态状的物质，就说很多固体的到了胃以后，胃我们后面要讲的它是有一个腐熟的作用，就是胃液呢把它初步的消化，那一般这个都弄成像食糜样的，像糜状的动物，所以那里面有很多的水分啊。那所谓的脾的运化水液的功能呢，就是对吸收的水谷精微当中有一些多余的水分，那脾呢就能够及时的把这些多余的水分呢转输到肺和肾，由通过肺和肾的气化功能就转化为汗和尿液排出体外。因此脾的运化水液的功能如果健忘，就能够防止水液在我们的体内呢产生不正常的停滞，也就是说呢能够防止湿痰饮等病理产物的生成。那么痰和饮呢通常是放在一起，实际上的时候它们是有区别的。所谓的痰呢就是指的这个比较粘稠的这一种，那如果是比较稀的那种啊，就是有的是那种白的但是很稀，没有那种很粘稠的，就中医上是把它称为叫做饮。所以这些呢都是一些病理的产物。那当然呢反过来说，就是说如果我们脾的运化水液的功能减退的话呢，那这些多余的水液呢就会在体内呢就会产生那个停滞。那这些湿啊、痰啊、饮啊这些病理的产物呢就当然就会产生了。甚至呢还会严重的引起水肿。也就是呢中医上经常讲叫脾虚生湿，脾为生痰之源，还有脾虚水肿，这些发生的机理呢都是跟脾的运化水液的功能这个强弱，就是是否健忘呢是有关系的。运化水谷和水液是脾主运化这个功能的两个方面。那么它的这种运化功能呢不仅是脾的主要的生理功能，而且对我们整个人体来说呢它的生命活动呢都是至关重要的。那脾的第二个主要的生理功能呢就是脾主身轻。那所谓的因为脾的运化功能呢它是以身轻为主的。所谓身轻的身呢就是指脾气的运动特点是以上升为主的，所以呢通常都说脾气主升。那就所谓的清呢就是我们刚才讲的这个水谷精微这些营养物质啊，这里面的营养物质就要把它往上升到肺，然后通过肺呢心肺啊，甚至传到我们的头部，这样的话呢再通过心肺呢再把它通过经络呢再营养到全身。所以呢就是说精微的这种营养物质呢是要让它上升的。所以这就叫所谓的身轻。那所以说脾呢它是以身为健的。如果脾要是身轻不好不足的话呢，那这个脾的功能就不好了。另一方面呢我们的脏腑之间的升降的相应呢能够协调平衡，是维持我们人体呢内脏相对恒定在一定位置的一个重要的因素。所以如果脾的身轻功能正常，水谷精微等营养物质就能够正常的吸收和输布。那么同时也由于脾气的生发呢，
能够使我们机体的这个内脏啊不至于下垂。那过去有一些讲是有什么胃下垂啊，甚至我们女性有子宫下垂啊什么这些，这些实际上就是气啊，就是脾气不足。那么这些呢，这个内脏呢，它不能够维持在它的正常的这个位置。也就是说呢，叫所谓的脾气下陷啊，那这就会引起一些内脏下垂的那个病症。那同时呢，还会有什么就是久泻啊，那甚至是会引起脱肛啊，这些都是脾气不足的一个表现啊。那如果要是脾气不能生清的时候呢，因为水谷就不能够很好的运化，那气血生化呢就没有源泉了啊，气血生化无源，所以我们人就会引起呢神疲乏力啊，头晕目眩，那或者呢是觉得腹胀啊，还有的呢就消化不好，就会出现所谓的这个就是粪便，就是溏泻啊，这些这都是脾气不足，那么整个的这个运化的就不好。那么第三个脾的功能呢，生活生理功能是脾主统血，这个统呢就是统摄控制的意思，也就是说呢，脾是有机的统，是由统摄血液在经脉当中流动，防止呢它溢出这个脉外的这个功能。那么脾统血的主要的机制实际上还是一个脾气的这个固摄作用。脾之所以能够统血呢，是与脾为气血生化之源是密切相关的。脾气充盈呢，脾的运化功能健旺，这样就不仅使气血生化有源，而且能够约束血液啊，使血液呢就运行在脉啊，所谓的脉象脉管中，就血管呢之内，不会呢溢出脉外而导致出血。相反，如果脾气虚衰，脾的运化功能减退，那就所谓的这种气血气血虚亏啊，中医上经常会讲。那如果大家去看中医，经常就能听到有些体弱的人，就是中医就说了他气血两亏啊，这就是气血虚亏。那气的固摄作用就减退了，那血液呢就不能够有效的就是固摄在这个脉内，所以就会导致出血。那这些出血大部分讲的都是不是我们这种外伤的出血，指的都是内部的出血，比如说你有便血啊，有尿血啊，还有我们女性的有月经过多呀，甚至会就是大出血就崩漏，这种都是属于脾不统血啊这种病症。那么另外呢，除了在这个体内的这些，其他的呢，体还有所谓的这个四在，一个是在志，这脾在志呢就是思，所以经常说呢就是思要过多的呢就会伤脾，思就是所谓的思考思虑，那这是人体呢精神思维活动的一种状态。一般呢如果你是正常的思考问题，对机体的生理功能呢是没有什么不良的影响。但如果有的人呢就是思虑过多，想得过多，特别呢有想的有些东西呢还不能够达到目的，没有实现的话，叫做所谓所思不随，这种情况下呢就能够影响呢我们机体的正常的生理活动，最主要呢就是影响气的正常运动，所以就会有所谓的气滞啊，气结啊，那影响的呢都是脾的运化功能，因为气结于中就影响了脾的生清，所以呢你思虑过多，常常就是会有人就是不思饮食啊，胃脘胀闷啊，头晕目眩啊，这些这都是属于呢这个就是思虑过多了，然后就引起了气结了。那第二个呢就是讲到我们所谓的津液，我们在后面在前面的那个防治糖尿病功当中有很多的动作呢，还有我们在这个天天晚上都做的这个足鸡功里面也有，就是最后的时候是那个口内的这个唾液的津液这种津液里面如果是很稀的呢就称为涎。那中医呢就说脾在液呢就是涎，就是唾液里面比较稀清晰的这一部分。它呢它是有保护口腔的黏膜呀，润泽口腔的作用。
在进食的时候呢，它也有助于食物的吞咽和消化。在正常情况下呢，我们的血液呢是上行于口，但是呢不会自动的就流出来的。那如果脾胃不和的时候呢，往往就导致呢这个血液呢就分布的急剧增加。那所以有些人他就会口水啊就会流自动的就流出来啊，这个呢就是他的脾胃不和的一种表现。那另外呢还有脾属肌肉，就是说呢脾在体呢它是和肌肉，它是主我们的四肢。这因为呢脾胃是气血生化之源，全身的肌肉呢都需要依靠脾胃所运化的水谷精微来营养，才能使我们的肌肉呢是发达丰满臻于健壮。所以人体的壮实与否与脾胃的运化功能是相关的。脾胃的运化功能有障碍呢，就会导致我们的肌肉呢是软弱无力的啊，甚至呢就属于那种严重的就属于萎弱不用，就相当于就不灵活了。这个那四肢呢它跟躯干相对比来说呢，它是人体的末梢啊末端，所以呢四肢在中医上呢就称为四末。那人体的四肢呢同样也是需要脾胃的运化水谷精微的营养来维持呢四肢的正常的生理活动。如果脾胃健壮呢，四肢的营养充足，那你的这个四肢呢活动起来就比较有力。如果脾湿健运，清阳不生不散不利，那这样呢就四肢的营养就不足，所以就会倦怠无力甚至呢萎弱不用，即是说明呢四肢的功能正常与否跟脾的运化水谷精微和身轻的功能是否是健壮的有是密切相关的。那脾呢在还有一个呢就是消化的时候呢，消化道的最上口入口是什么呢，是口，是我们的口腔，对吧？所以呢说脾在窍就脸上的这个七窍呢，脾在窍呢是开窍于口，口腔呢是消化道的最上端。开窍于口呢就是指饮食的口味啊，就是跟你的脾运化的功能也有密切关系。这个口味就指的是我们口腔里的一些味道，对吧？就是说呢脾的升清和胃的降浊是不是正常的。如果是正常的话呢，你的嘴巴里面的口味是正常的，那么你的食欲就比较好，你就就是这样呢对这个吸收就等于消化吸收这个水谷精微就很有好处。但如果是脾湿健运的话呢，你的嘴巴就没有味道，所以经常生病了以后人就说嘴巴里面没有味吃什么东西都不香就不想吃，这就是因为呢脾湿健运了然后还会产生一些不正常的，比如说口会感到很甜啊，很口腻啊，还有口苦啊，这些口味异常的感觉，实际上都是跟那个脾湿健运呢是有关系的。那么它呢还有一句呢叫做其华在唇，就是你可以看你的嘴唇，口唇的色泽呢跟全身的气血是否充盈是有关系的。所以那些贫血的人你看他的嘴唇都是苍白的因为脾为气血生化之源，所以口唇的色泽是否红润不但是全身气血状况的反应，也是反映了脾胃的运化水谷精微的功能是否是健运的。那么下面呢我们再来介绍呢一下胃它的这个主要的生理功能。那么胃呢是通常我们是把它分成了三部分，就是叫做上中下，就是胃呢也称为胃脘，对吧？所以呢胃的上部呢就称为上脘，就包括平常讲的那种贲门从跟食管是连的。然后呢胃的中部就是我们胃体的主要部分这个是称中脘胃的下部呢就是下脘，那么就要跟下面跟小肠连接起来的那个所以呢小肠十二指肠主要是先跟十二指肠然后连接，所以这个地方经常有个幽门，对吧？大家看的胃的时候经常就说有些人就是这个幽门那个地方会有什么菌啊，幽门螺杆菌啊，或者是有这种胃溃疡啊什么，经常就会发生在这些部位。
那么胃的主要功能是什么呢？一个就是胃主受纳，受纳就是接受和容纳的意思。那么胃呢，它消化食物呢，是通过一个叫做中医上叫做腐熟，就是把饮食物通过胃的初步的消化，通过胃液初步消化形成了，把不管你原来是什么固体啦，是什么，最后都是一个像糜状的，这种叫食糜，那机体的生理活动和气血津液的化生化呢，都是需要通过这个饮食物的营养，所以呢，我们又通常称啊胃为水谷气血之海，容纳于胃中的水谷，经过胃的腐熟以后，它是下通过下指肠，就是下穿于小肠，来进行吸收，初步的吸收。但是呢，它的这个最后还是要通过呢这个脾的运化功能相配合，才能够把这些水谷化成精微，就化成这种营养物质，是能够输送到肺、心肺啊、头部这些地方，然后进而呢输运到全身，所以我们胃气的盛衰与否呢，是关系到人体的生命活动及其存亡，所以中医上一般都很重视胃气，所以就经常说一个重要的治疗原则就是要保胃气，要否则你没法那个吸收啊，没法那个消化食物了。胃的第二个主要功能呢，就是胃主通降，就是胃呢它是水谷之海，饮食物入胃了以后，经过这个胃的初步的腐熟以后，初步消化以后，它要下行进入小肠，进一步消化吸收。所以呢，胃呢是正好相反，跟那个刚才说脾气呢要升，可是胃呢胃气要降，胃主降，主通降，它是以降为和，所以我们整个这个机体的人体的整个消化系统呢，就是所谓的脾升胃降，来表示的。那么胃的通降，作用呢，除了小肠以外，当然还进一步还包括，因为小肠后面呢，它消化吸收的时候又有一些残渣留下来，就没有办法吸收的，这些残渣呢就要再下输于大肠，然后呢最后的时候呢就排出体外，就是作为粪便排出体外了。所以这个通降呢也包括这一部分在内，就整个胃都是往下降的，都是通降的。胃的通降呢，实际上就是通俗说就是降浊，因为这些东西都是一些糟粕的东西呢，都是要让它降下来。那么降浊呢是我们胃受纳的一个前提条件，所以呢如果胃失通降，就要会引起影响食欲，而且呢有的时候这个浊气呢如果没有降下去呢，它会往上逆反的上来，以后就会产生一些口臭呀，一些这个就是胃脘呢胀痛啊，还有呢就是便秘啊，这些都是属于呢浊气呢下降通降不够。那有的时候呢进一步的胃气要上升很厉害，有的人就会有就属于我们通常讲的那种反酸啊，胃液就会翻上来。你就会觉得呢这个地方这种酸气啊就上来了，有胃酸上来以后，你会觉得恶心啊，呕吐啊，恶逆啊，这些这都是这个胃的这个通降的功能呢不足。那脾胃之间呢他们是什么样的关系呢？在经络上来讲呢，就是我上一次分享已经讲过了，就是脾跟胃呢互相是互为表里。那么胃主受纳，脾主运化，两者之间的关系呢，就是《黄帝内经》上讲的，就是脾为胃行其津液者也，共同完成饮食物的消化吸收及其精微的部署所以呢，它能够滋养全身，所以这就是通常讲的脾胃为后天之本。那它们的特点呢，就是脾主升，胃主降，相反相成，脾气升，水谷精微呢就得以呢上升呢就输布到全身，胃气降，就那些水谷和糟粕呢就能够下行那另外呢他们还有一个特点呢也是相反的，就是胃呢是属燥的脾呢是属湿的。那么胃属燥呢，所以呢胃反而呢它是喜欢润，
他很恶，就是很厌恶燥。但是脾呢，正好反过来，脾是喜燥恶湿，所以中医经常讲，哎呀，你的脾湿啊，脾湿的人一般都消化功能不好啊，就是吸收的也不好，对吧？脾湿这是在中医上是很常见的一种，一种就是病症，病症现象，哎，如果呢，这个，所以他们两者呢，这个脏腑呢是脏湿，如果这两个要是平衡的好的话呢，就叫做燥湿相济，阴阳相合，所以就这样才能够完成我们整个人体的这个对饮食物的一个消化吸收的过程。那么脾胃呢，它在病理上也是互相的影响的，就像上次刘老师在太极阴的网站上，它有一个天平表示的，就是说这两个要平衡 balance 啊。如果脾要是为湿所困的时候呢，那脾的运化失职，清气不升，那反过来它就会影响到胃的这个受纳和降浊，是吧？和降就会出现呢，就是食欲不振啊，呕吐啊，恶心啊，胃脘胀痛啊等病症。反过来说呢，如果你吃的太多，对吧？你饮食无节啊，失节了，然后呢，你的这个食物呢，最后消化不了，都胃在胃脘，那么它就会这个影响这个脾的升降和运化，就会就是对这两个一定要 balance。那么我们学习这个补脾功，在养生方面呢，有什么意义呢？就是说呢，我们这里总刚才讲了半天，就是说呢，脾胃是后天之本。那这个本是什么呢？就是说，如果你把人体当成一棵大树，比作一个大树，那么这个本就是树的根啊，只有根深叶茂啊，吸收足够的养分，我们的生命之树才能够枝繁叶茂啊，旺健呢，长青。那养护脾胃，健脾益胃，就成了我们人一生十分重要的一个养生的目标。修补后天，健全脾胃，应该呢是养生之本。如果呢，脾胃气机受阻，脾胃运化失常，那我们的五脏六腑呢就无以滋养，我们的精神气也会日益的衰弱。所以脾胃呢不仅是人体赖以生存的基础，在防病和养生方面也有非常重要的意义。那么为此呢，我们太极阴的刘老师即将要开设由张广德教授所编创的导引养生功法之一，就是和胃健脾功，就简称是补脾功。那这样呢，就为我们大家呢养护好自己的后天之本脾胃提供了一个强有力的工具。那在补脾功的功法里面呢，会涉及到一些易经的知识和中医的一些穴位。因为这里面呢穴位是很多的，那为了让大家呢就是便于记忆吧和理解，所以呢我现在只是把下一周我们要上的新课，就是说呢可能会讲到第一式和第二式，那这里面涉及到的穴位呢我就简单的给大家介绍一下，那这样就便于大家的课前预习。那第一式呢就是叫做海纳百川，这里面涉及到的穴位呢是这个，就是任脉。那么主要呢是这两个，就是这一段吧。一个呢是关元，关元就是在神阙，就是我们的肚脐眼，这是神阙穴，人脉上的。那么它下面的三寸呢就是你的人的自己的四个手指握住的地方，在人脉上，那这个点呢就是关元。还有一个呢就是巨阙呢是在神阙之上六寸，就是说你两个四指这个位置。那这一段就很多大家如果看过的这个录像就知道，很多的就是他就是在那上面磨运，在这一段磨运啊。那这是很重要的两个穴位。那还有一个呢，这两个穴位呢都是在任脉上面的。还有一个就是肾经上的气血，这个气血呢就是在关元穴这个旁开 0.5 寸，就非常接近的地方。这是那个气血，这个气血呢是肾经上面的。那另外呢，这个上面还跟那个
防止糖尿病弓一样，它会有一个脚尖翘起来，哎，落下来，翘起落下这样的。这个呢，主要就是刺激的是我们的肾经上的这个涌泉穴啊，这个是大家都很熟悉的，对吧？是在前脚掌心。那还有呢，这个在旁关元旁开两寸的地方，那有两个穴位，有一个穴位就两边都有，这个就叫做水道。这个水道呢，它是胃经上的穴位，嗯，这是第一式。在第二式呢，就是神路影响里面，那做的前面的动作呢，都那个就是最主要的提到了两个穴位呢，那就是我们上次在养肺功的时候分享的时候我讲过，就是一个是少商穴，肺经上的少商穴和我们这个大肠经上面的商阳穴，就是我们所谓的上上相接，这两个刺激起来就上上相接，对吧？这个两个都是在拇指和食指的桡侧指甲根这个地方 0.1寸这个位置上面的。那我们讲一下为什么刺激这些穴位对补脾有好处呢，有作用呢，是因为呢刚才我们讲到了两个关元穴，任脉上的关元穴和巨阙穴。那关元穴呢，它同时又是小肠经的一个募穴，也就是说呢，这个穴位呢是跟小肠经是，就是这个穴位是同时这两个经络呢是相交的啊，是它的募穴。那巨阙呢是心经上面的一个募穴，所以呢这两个穴位呢同时是跟小肠经和心经呢是连接的啊，是就是这个穴位同时又在小肠经又在任脉上面，那个呢是在心经和任脉上的。那我们大家知道呢，这个本身小肠呢它就是对水谷的消化吸收呢就直接起作用的啊。另外呢，心和小肠呢又是相表里的关系，所以呢我们刺激了关元和巨阙就会刺激到心和小肠啊。那我们讲那个你那个水谷这个运化的过程呢是要通过心肺出转到全身的，所以我们的这个心肺啊这些小肠啊它跟脾都是有关系的。那么哪些地方用到了肺呢，那就是我刚才讲的这个少商穴和商阳穴，这两个刺激起来上上相接的时候呢，我上次已经讲过了，这个大肠和肺也是相表里的，所以你这样子上上相接的时候呢，正好就可以那个都会要刺激到这个肺经的啊。这是我们讲的这个穴位里边，就是就同时呢讲到了心，讲到了肺，还有呢肾。刚才我们讲到了有肾，像这个气血是肾。那肾呢，刚才我讲过了，这个在运化水液的时候呢，肾和肺是两个运化水液的非常重要的这个器官，就是说呢你通过他们的肾和肺的这个运化了肾和肺的时候呢，这个会把多余的水分呢是通过汗液或者是尿液给它排出体外。那所以我们这个要刺激呢肺经啊胃经肺经啊肾经上的穴位，当然就跟我们的脾那是有相关的。那同样呢，刚才讲有一个穴位呢是本身就是胃经上的，那胃和脾呢又是相表里，刚才说了他们两个共同是组成了我们人体的整个的消化这个系统，对吧？所以呢你刺激到胃经当然也会跟那个脾经是有关系的啊。这是我们前面讲的两个这两天两个式里面呢用到了有关的穴位。那后面的呢，那随着我们后面学习的时候呢再逐步的给大家呢介绍。以上呢就是我体会的这个从中医的角度讲脾胃对人体的重要性，坚持健脾益胃的必要性，以及呢所涉及到的一些呢相关的经络穴位等等的内容。希望对于我们大家呢学习养脾功呢有所帮助。如果有不当之处呢欢迎大家指正。谢谢大家。